什么？我跟你讲，那个就是一个水果的图。我相信你们都遇见那个困难的。我以前呢，根本上用了之后就不懂漏水出来，然后我就觉得，后来过了几年，我不更新，哇，不更新就之后，后来又发明了，为什么？以前因为包那种咁嘅水咧，它有种花色的，你看这个，给你看，可以咁样上，可以咁样弄出来。咁每一次咧，呢度咧，它如果我们包得不好，它就会怎么样？它就会漏水出来。即系我已经放弃了啦，放弃了咗之后咧，咁我就说，哎，不如，哦，我不更新。过了几年，真的过了几年不更新，后来成功了。怎么成功了？就是以前我都有用，只不过我用的时候呢没有用这么多，后来我就觉得好，管它可不可以尝试一下。咁然后将这个，因为它很薄的，一点点的转进去，所以变成它很难，很短，这很短，两个 NN 的，它很微，将啲水很容易漏出来。我相信好多人不止我放弃了，没有追究，就是那个问题。后来我不更新，我不实现，后来我就，哼，再弄多一次，后来成功了，完全没有，漏水了，呢度没有渗水出来，就包得很好，很完美。怎么包呢？就是很简单，那你看我，开给你看。因为这种呢有两个 design 的，可以洗菜啊、洗碗啊，你就好方便啦。OK， 咁啊，然后呢，咁我就关掉先。我怎么示范给你看？因为我做好，我不想麻烦我，真的很浪费时间。没关系，浪费一点点的时间，可以用很久很久，就是这么简单。你首先用那个 sling， 我用那个示范给你看。咁啊，包了一点点咗之后呢。一点点，一点点，包了咗之后，主要包住嚟，咁啊，皮松啊，包住嚟咗之后咧，将呢个东西咧扭进去先，扭进去啦 ，OK， 肯定扭得很紧啦，嗯，一定会漏水嘅，不可能不漏水的。然后咧，我就将这个，啊，你看我本来很小的，以前我就，拼命，哎呀，这样转。包扎不扎，包得这么大，即系你以为啦，认为如果它如果能够包得不漏水的，大一点点也没问题的。所以我就示范给你们看，跟你们看得很清楚。我对你说，用了咗之后，你什么东西都不用想，也不用浪费钱买这个东西，很好用，一级棒。就是为什么不好用呢？就是因为它很短。套进去的时候，它很容易你包一点点，它就会渗水漏水出来，所以你会放弃了。所以我用你这个方法，好像包到好像一大石膏一样，一只脚大石膏，打到大大包住它，完完全全包得很紧很紧，所以变成了它，你看本来肉肉的，你看包到点点肥肥的，好像个葫芦瓜这样肥肥的，所以。那包好多的，你认为够了，没什么问题，你包的这么大也可以，主要不用给它漏水，因为你包厚一点啊，好像怎么厚，像葫芦这样厚厚呢，它不会渗水出来，你用起来很方便，很好用。所以我以前都觉得啊，我很夸张啊，我为什么这么小的可以弄得这么肥的？嗯，没问题，用多两。一掌已经够了，全部用到完。我用一掌已经用到这么大个出来，咁啊将那所有卷出来，咁你怕它不安全，会拖出来没关系。然后咧，你用呢个双面胶纸，呢种叫双面胶纸，咁啊这样包住来，然后咁啊嗱，咁呢度撕出来先啦啊 ，OK， 我撕出来先。
因為我又想趕時間，唔好浪費你們的時間嘛。所以我有點心急，所以做得比較有點慢了。反而有點慢吞吞，沒關係啦。包了這個上面膠紙，第一怕它的會推出來嘛，可能會的，因為它時間久了之後，可能一點點一點點會吞出來，讓你將那個保鮮紙，那種叫保鮮紙，咁啊，然後呢，怎麼樣保鮮紙？很簡單，你將它吸出一點點，然後將那種覆住來，給你上面膠紙，冇給它好像很黏的東西啊，打得很完美，它黏得很緊，所以你用的時候，那個我很久沒有用，我說不用到沒關係，我放在一邊上，我已經沒有用到，沒關係，我用這個紙巾給你看，我已經包好這個了，因為我覺得占地方，我用一個就夠了，所以那個暫時不用先，然後呢，你看我開，這樣收，因為那種水壺有兩種用途的，可以這樣啊。如果我不需要花灑的時候，洗碗的時候，我就用這個。如果要的時候，我用花灑呢。這裡你看一下。留意一下，你擰過點點，沒有滲水的，完全沒有滲。如果它滲水的，這裡完全沒有什麼好給你們看的。所以我包得很好，所以告訴你們，不用怕，不妨包多一點點，好像包到個葫蘆這樣。OK， 不用浪費水了。OK。准备三样东西，这样是一种包水壶，一种叫 cylinder gel 包，一种 cylinder gel 来的，还有那种双面胶纸最好取来用，还有那个也是一种保鲜纸，这么包出来，咁你有的时候你就知道它的好处，所以我在这里就告诉你，这个东西真的很好用，因为我没有用。很久的時候我洗碗啦，好像不乾淨，因為我花灑灑出來，好像洗菜啊、洗碗啦，你洗得好乾淨。就是因為我為什麼沒有用呢？就是呢度我沒有一種以為，後來真的某一天我就覺得我不洗先，咁啊完全將啦，包很多很多很多，咧包到整個好像葫蘆咁。但是它没有漏水最重要，所以好不好看不重要，就是因为我们忽略了，你可以完全当它是一个 plastic 吐沙柱，因为那种塑料胶布很黏的，可以人家是弄水壶啊，用来包扎你全部给它漏水的，所以我就选那个方法，不妨包多一点点，没有漏水最完美的了。好，介绍来这里了，希望你们用得着。如果好的，给我一个订阅，拜拜。